2018国际农业知县技师采展正式开始喽！马祖在国际农机店，欢迎这回来。谢谢谢谢 ，OK。老人化很严重，所以说农机这一个东西越来越人性化，因为在云林很好的地方就是说，他们要买农业机械，他们都会来这边看。啊，价钱也非常合理，因为我们每年为什么在云林这个县这边来参展？因为云林是我们农业的首都，也是我们台湾目前最大的农业种植的地方是最大的，所以说农民会自己会去选他要用的东西，国外的也都有进来，这是台湾自己研发出来的，这是飞机喷洒农药。所以说它是经过卫星导航下来，虽然是台湾现在目前是这个是很高科技的。2018年第13届的国际农机展即将在10月20到22日连续3天，伫咱云林县虎尾的高铁特定区内底，会来隆重的揭幕这个农机展呢，即马已经是具有国际的知名度了。所以讲今年呢，有真侪外国的厂商啦来参展，嘛有真侪外国相关的人士呢会来甲咱参观得到根据统计，今年参展的厂商大概431个厂商，咱的单位呢拢总有推出1256个单位，这拢是破历届以来的纪录得到。这也表示讲，咱云林的这个国际农机展呢，已经建立到伊的形象、伊的品牌受到国际农机业的一个重视啦。咱希望讲农机会当带动咱云林县农业的一个发展，不但是讲咱在台湾的农业会当受到农机的这个帮助啦那么希望讲这种的这服务呢，有法度当推展到国外去尤其是配合着政府的新的南向的政策东南亚的国家对咱台湾的农机呢，拢甲咱真热络市场的反应嘛非常的优良所以讲希望讲进一步来发展希望讲这个农机展呢，会当带有更较侪咱农民较大的这个服务甲福利。